小杯变大杯，就这么简单啊，媳妇儿。老公，你真聪明，一杯咖啡的钱能买到两杯冰咖啡，你真小心了，天天俩人点一杯咖啡啊！当初离开你我太对了，不然我现在连杯咖啡都喝不起啊！老公，这谁啊？你就休息。前女友。感谢你替我遭罪啊，小妹妹！我要不离开这个穷屌丝，我也进入不了上流社会。哎哈尼，我老公帅吧？不仅多金，还贴心。我也要谢谢你离开南博，要不是你，我也没有这么好男朋友。先走了啊，小妹妹。待领啊！哎，我一分钟几十亿上线，快点！最近出了款新包，你能奖励给我吗？奖励。那我们买完包去吃那个法式餐厅，人均。你 Q 多呢，可不是什么人都能去得起的。老公他好懂啊。当然了，我昨天给你买完了，刚准备要送给你，可好看了。老公，媳妇儿，我也给你是吧？老公不用，我自己拿就行，我又不是抢。那我们也去吃东西，这你什么人都能去啊，真晦气。哎，老公，你是不是最近开了新款蓝鲸？过年来接我，我想买。十分钟到是吧？我现在有个很重要的会议，我一分钟几十亿上下，我现在要坐地铁走，你跟不跟我走？什么？要我一个名媛去坐地铁？怎么了？你没有搞错吧？白盘。这还没有几个备胎的呀？我在这儿没有车，你过来接我一下啊？要不咱们也走吧？看什么看呢？还是走吧。我还没看呢。看我胖二百淘到了跟你年纪一样大的老爷，丑酷吧？太酷了！别怎么了，老公？老公，我们快走了，上车吧。不要买新包吗？